变成一场国籍认同的混战。东森新闻主网徐家康、黄建伦在台北报道。上个月底，彰化有一名47岁的祝姓女子遭到79岁的男友怀疑她另结新欢，竟然是拿着水。说蔡依珊在加拿大住了那么多年，是公民不意外。柯文哲也自曝，他的父亲曾经在他刚出社会的时候帮他申请绿卡，但是他不愿意当美国人，自己跑去放弃。就是阳光很特别呀，笑到差点喘不过气。谨慎，务必保持这个